这是燕子项目网，每天跟大家分享更新很多的互联网实操落地项目。2024年9月5号，我们已经分享更新了14个项目。我们来看一个这个吧，公众号流量主实战，独特的赛道策略以及高会工具加 AI 助力，每天实现收益增长。这个项目呢，主要是针对于快速学会公众号，提供从0到1、从1到10的方法、赛道选择、提示词、教程、工具等等啊。详细的课程就放在这个位置。我们每天分享的实操项目非常的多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非常多的项目。大家需要一些其他的项目课程呢，可以在我们全站所有框搜索你需要项目课程的名称就可以。现在大家记一下燕子项目网的地址，非常好记啊，燕子的拼音加上数字518，然后点 com 即可直达我们本站学习全站的课程，每天呢稳定更新中。